走，赶紧走啊，走啊！没事没事，我不着急。你来就不能提前打个招呼吗？我要是提前告诉你的话，我还能看到你给我准备的惊喜吗？那你就不想想自己的原因吗？那你就不想想你？没关系，我忽略自己，就以为你还记得我们当初约定吗？你说我们异地恋三年，结束就结婚，你还记得吗？来生先冷静一下，有什么话咱再问问女生。无山花一直奋斗孤身。女生，你为什么这么对待男孩啊？我承认我有错，可是什么？咱俩异地恋三年，我攒了200多张火车票，我每次见你都是买的往返程，但今天我买是单程，你知不知道？对不起。咱俩没有什么对不起，我肯定会把你忘了。对不起，你原谅我吧，你原谅我吧。姑娘，原谅两个字说出来很简单，难的是三年的承诺跟时间被一句我错了狠狠打败了。是我有错，可是三年啊，一个女孩哪有那么多三年的青春啊？我每天在家里边守着手机听她说早安晚安吗？我天天在外边看别人成双成对的，我不上火吗？我难道不想有人身边陪着我吗？所以在暧昧与爱情之间，你选择了都要，对吗？我不想听你说这些，我想听你亲口告诉我，帅君，你真的忍心放下我们三年的感情吗？我跟你发誓，我跟他什么都没有，只是普通朋友，什么都不会发生的。这满地的车票还不能说明什么吗？咱俩三年点点滴滴都在这儿了，我一定会放下来，我也肯定会放下来。你跟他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你现在问这个还有用吗？我们想想以后不行吗？哪还有以后啊？你开玩笑吗？你不都过来了吗？那我们就一起生活呀，把以前的事儿都忘了，我们重新开始，好好生活。就算我错了，我以后慢慢补偿你不行吗？今天是你看到了，你没看到不就没有这么多事儿了吗？可是我看到了，你就像这一地车票一样，握在手里是有记忆有价值的，但是它散落在地上，它就是垃圾。我在人